位听众朋友，大家好，这是你讲故我来听。蔡穗月是台湾现代舞的先驱，伊一世人编出200多出的舞组，演出超过1000场，也培养真侪爱跳舞的学生。这个对跳舞充满热情的艺术家，伊的人生是安怎会互关去火烧岛？落尾伫出家了后，阁互政治监控30多冬，甚至舞剧被禁止演出，舞蹈社也互放火烧去。虽然伊拄着遮侪苦难，毋过拢无甲伊拍倒去。咱到呾才有机会继续的看到遮尔精彩的人权舞剧。后礼拜你讲故我来听，就要邀请各位来听现代舞之妙蔡穗月的故事，请各位准时来收听。阮伫线顶等恁来坐。